出发。哎，龙哥吗？哎，你好。所以等一下是还要再走。对，再跑到左边那边。这样过东西要到沟的时候要注意哦，你要往右边看，往右边。你要注意浪况，看浪比较高的时候就不要。等浪过去这样。对，等浪过。我是看好像是一个铁片，一个铁桥。啊，铁梯啊，铁梯就是铁梯要好走的。你运气好一点，哎，搞不好你今天有捕多哦。我是有鱼就好。他们今天呢，就是说也没有毒品，对不对？刚刚有一个也是第一次来，然后刚好搭船回来，他说学习。哦，你车在上面了，车在上面，他送的。哦，鬼头刀啊！鬼头刀，普通没那么好钓。谢谢哦。跟我说好了。好。好了，到了，好，可以煮干了。煮干，对。不然这边也是有一些不好的，再闪边一点。对。啊，能哥的吧？不用那边，直接折价。对，你加一个。我看你，不要放松，对不对？对，不要让自己我没力。他没有大声。终于开舞了。哦，可以回家了。啊，终于开舞了。我已经没力了。哦，好，拖什么？有啊，对啊。哦，
我手已经没力了。要多标一点的话，现在太阳出来了，现在会有。我要尿尿。那你鱼不行，鱼尿。我先丢。左手抓鱼，右手抓鸟。先丢这里啊。这里的厕所在哪里？看哪里好尿就哪里尿。你不是对面有观光客吗？有啊，对面啊。对啊。这边都是人吗？那不是很奇怪？我老婆也在这。体会到那两只手突然中鱼那种被扯走感觉。没有，就是跑不动，已经退了那种感觉。今后就会杀了啦。麻烦你。不用，还活着。对啊，还活着。他说一扯，再拿去用活水撸一撸。终于了。